Wake up, wake up！ 今天的任务是 Banff。班夫国家公园是许多人的梦想清单，坐落在加拿大落基山脚下，以壮丽的山峰、冰川和湖泊闻名。而班夫小镇是探索这片大自然的理想基地。让我们一起前往标志性的山峰 Mount Rundle 和 Sulphur Mountain 吧。各位早安，我在班夫国家公园啦，就是加拿大落基山脉。然后我昨天下午呢，从 Canmore 抵达班夫之后，我就在市区逛逛。那我这次呢会在班夫待3个晚上。现在时间8点钟，我要准备去爬山啦。我今天呢预计要去走2座山，然后今天天气真的超好，希望会出大景。那我们先走去登山口吧。嗨，你们看后面的雪山被太阳照得超美的，而且还有湖的倒影。然后你们再看后面那一座山，这是班夫最经典的山。我现在沿着 Bull River， 我走在这条 trail 上面，叫做 Bull Falls Trail。我现在要走到那个 Bull Falls， 走在河流旁边。哇！走来 Bull Falls 了，好美哦！听着瀑布的声音。沿路下来都是瀑布，走下来瀑布这里了，可以往回看，听着瀑布的声音，超享受，很疗愈。我现在要来拍一张还原照，还原24年前我在的地方。有像吗？有像吗？回到24年前。好感动哦，完成我的对比照了。那我们要准备去爬山吧，刚好登山口就在这个瀑布旁边。其实这个瀑布啊，都是游览车放下来拍照的。但是我这个刚刚就走那个步道过来的嘛，叫 Bull Falls Trail， 然后就是这边就是步道的终点。好啦，那我们现在准备去下一个登山入口。那个是 Banff Springs Hotel， 就是最有名的班夫温泉酒店。抵达登山口，在上山之前呢，我要感谢本期的赞助商 Surfshark VPN。其实很多人问我，一个人在国外旅行会不会很危险？其实呢，除了注意自身的财物和安全之外呢，还有一个常被忽略的隐形威胁，就是公共 WiFi。当你在咖啡厅、饭店、机场连接公共 WiFi 的时候，其实你的个资、网银账户，甚至是信用卡资讯，其实有可能被有心人士窃取的哦。但不用担心 ，Surfshark VPN 就像你的数位保镖，加密你的线上资讯，保护隐私。而且 Surfshark 在超过100个国家拥有3000台伺服器，提供高速且稳定的连线服务。也就是说，你可以在几秒内出国，轻松切换 IP 位置，突破地域限制。像是我去年在土耳其旅游的时候啊，发现 Booking.com 在土耳其境内竟然无法订房。这时候使用 Surfshark VPN 的话，就能切换其他国家的网域，解决订房问题，让你旅游上网都安心的 Surfshark VPN， 每个月只要2-3块美金哦。现在点击下方我的专属链接 surfshark.com/wakeupsonia， 就有超优惠价格和家政4个月免费哦。好啦，我们回来爬山，在河流旁边要准备起登啦。今天呢，来回要走5.6公里，然后上升777公尺。Let's go, let's go。然后我们今天要爬的山叫做 Smallest Rundle， 因为我们在 Canmore 的时候不是有爬 East End of Rundle 吗？然后 Rundle 其实是一整座大山，总共有7-8座吧。然后我今天要爬最小的一座，因为时间不够。然后如果 Rundle 1的话，要海拔上升1500多公尺，我没有办法，所以我就选最小的。然后风景应该也还不错。要开始今天的上坡了。这个步道怎么都没有人呢？全部都是树。因为山里可能会有熊出没，我很怕遇到它们。不过我防熊喷雾都已经准备好了。我现在看地图呢，要在这边左转上去，但是我完全看不到路啊。如果我再继续往前，就是有路的地方走的话，会到 Rundle 1。所以呢，我该怎么办？真的没有路也没有指标。我看到 Old Trail 上面的评论都是说要直接这样闯上去，因为真的就是没有完整的道路。那就算了吧，我今天一个人
这不冒险了，我们就先走回去，然后我要去爬另外一座山。有没有发现后面多了一个人？我刚才走回程的路上，然后遇到 Soul。 Hi, I'm Saul. We're going to Rundle One today. We're Rundle One today. Yay！ 决定改变行程，我要跟他一起完成 Rundle One， 然后另外一座山我们就下次再去吧。继续攀登吧，然后我们开始进入之字形步道了。然后刚刚说这个 Rundle One 嘛，要上升1700多公尺。我原本说我不行，因为我一个人走，但是遇到他之后就想说，好吧，既然有人陪伴，那就走吧。看到一个风景不错的地方，现在坐下来休息一下，吃东西，然后看风景。今天天气真的超棒的，好幸运哦！继续出发。前面之字形完之后呢，就要开始魔王级的陡上了。看地图真的是超级陡，接下来可能还要上升1000公尺吧。疯狂上坡，上坡。来到这边的观景点，然后可以往后看到班夫的小镇。我们刚才是从那边这样走上来的，那边走超长了。你们看对面那边有一个地方，我原本就是要去爬另外一座山，那叫 Saphir， 然后那边就是有 Gondola， 可以这样坐上去坐下来。我原本要爬上去的，那我们就改天再去吧。现在经过大石头路段，后面的风景超美的。不过同时呢，这边的指标也非常的不明显，你要注意看。我们刚好看到正前方有一个黄色箭头，我们就跟着走吧。后面一整片真的超美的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要继续往上了。经过刚刚那个大石块区之后呢，全部都是一路往上，而且非常非常的陡。一直无止境的往上爬，然后我们还有2.2公里，可能还要上升海拔1000公尺哦，超级陡。看得出来有多陡吗？你们看，一直抖，一直完全一直抖，一直抖，哎，无止境的抖。来看一下风景。How do you feel? Legs are tired. Legs hurt, but it's worth it. Yeah. Very worth it. 你们看后面的风景，超美的，山上都还有雪。看旁边的风景，我们现在眼前这段路呢，跟在 Kenmore 的 East End Rundle 一样，之后那一大段全部都是上坡，然后已经看到顶了，但不知道还要走多久。旁边的景也是，我们现在好像都已经高过旁边的山了。看出去超美。我们今天总共走了快要5个小时，然后因为距离上到顶端可能还要再上升600公尺，然后1公里而已，所以我们想说先来休息吃午餐吧，然后看风景。吃饱饭继续走，最后的大魔王上坡，配上后面的风景。你们看旁边的景，你看这超陡的路，然后跟旁边的景。
们就这样攀岩攀上来，真的是手脚并用，超级陡的。我看下去都脚有点在抖。现在爬真的超恐怖的，尤其是往后看，就直接超级陡的这样往下去，好像是第一次爬这种山，我看了真的好恐怖，不知道等一下要怎么下去，但是我们先上去再说吧。你们看到这边往左边就下去了，然后这边往右边也下去了，要好好的走在这条路上。好，我先不拍了。I'm really scared. 看到残雪了。我们现在900公尺，但是还要上升300公尺。哇，今天这个真的是大挑战。你们看后面到底有多陡？我不敢看，你们看。It's just there. 6个小时抵达最高点了，还不是最高点啦，但是最高点就那一边而已。其实这边风景差不多。然后现在已经快要4点钟了，所以我们今天就到这边就好了。因为现在风超级大，不知道你们听不到声音。然后上面的风景真的超级美，越爬越高，我们看到更多的风景，然后山也更漂亮、更明显。因为上面山全部都是雪，我现在眼前的风景真的好漂亮，好值得。虽然说一路上我真的超级害怕，因为非常的陡，等一下还不知道怎么下去。好，那我就先欣赏风景吧。风超级大，直接溜下来。我们往回看，不敢相信我们刚刚爬上去那一边，然后就这样走下来耶，真是太厉害了。刚刚下坡的全都是用滑的，因为真的完全不知道怎么下，怎么滑，慢慢滑下去，这样很碎石头，那全部都是碎石，下去真的很小心。How do you feel?现在下坡的风景超棒的，然后我刚刚不是说下坡看起来有点恐怖吗？但其实我现在下起来还好，比我想象中的还要简单，就是只要专注于眼前当下的路就好，你不用往前看，因为往前看真的有点陡，有点斜。这个路段呢，好像叫做龙背，就很像有点像剑龙岭的感觉，但是下坡真的没有那么恐怖。刚刚都在自己吓自己，真的是专注于眼前当下。哦，这边最斜的来了。刚刚最窄的路段就是这边了，还记得吗？我手脚是整个贴在石头上面，但是现在走下来其实就没有那么恐怖了。好难想象我们刚才怎么上坡的，因为现在其实下坡下蛮快的。我们刚刚真的实在是太厉害了。然后下坡呢，侧着下或者是背着下很好，比较好下。你们再往回看一下，最陡的部分我们已经完成了。然后接下来前面的我们要进去树里面了。
现在下山，眼前的风景真的超级美，颜色很漂亮，天空蓝，然后树很绿。回来这里了，三思再进去这里面，进去里面之后，全部都是抖到不行，各种抖。哈哈，我们终于要回去了，完成后面大魔王。下山2个小时，终于回到之字形路线了。下山，然后现在看得出来，天已经黑了，现在7点多了，我们要走快点了。11个小时走回来了，今天真的是走了非常的长。原本没有要走这条路的，但是这个是 Mount Rondo 最高的一座总海拔2944公尺。How do you feel? Tired, sore, longest day of my life. Longest day of your life. 现在走出来真的全部都天黑了，那我们先去找吃的吧。看到极光了。我们现在要走回班夫的镇上啊！我们刚刚原本想说要坐计程车，因为太累了。然后呢，我们走回来找上这个步道之后，发现满天的极光，有没有看到照片？录影录不太出来，但是你们看照片，超美超幸运。刚好这2-3天极光大爆发，很幸运，马上抬头就看得到了。然后每个人都在拍极光。Never been so happy to see McDonald's. And back to the town. Back to civilization. Yeah. 现在已经9点多了，没什么店开了，我们就只能来吃麦当劳。辛苦了一整天，明天再继续吧。我们来搭计程车回去。我要走回hostel了，今天怎么可以累成这样呢？我差不多8点出门嘛，现在快要10点才回来，爬了11个小时的山，但是有看到极光，然后有看到大景，很满意。那我明天呢会去 Moraine Lake， 我会再拍成1集。那我后天会再把班夫拍完，那就后天见喽。早安，今天在班夫的最后一天啦，然后我要去爬那店没有爬的 Suffer， 然后从这边要怎么过去呢？它有接驳车，来这边坐接驳车。因为我今天要去爬的山 Suffer Mountain 跟 Banff Gondola 是同一个地方，所以 Banff Gondola 有 free shuttle 可以过去。那如果你们要搭 free shuttle 的话，也有1号公车，但是就是一次2块钱。搭车来到 Banff Gondola 了，结果我刚才知道那个 free shuttle 你要先事先买好 Gondola 的门票才可以搭乘。刚去星巴克买个午餐之后，我们就要准备来爬山啦。来到登山口，准备起登了。今天这步道呢，总共5.5公里，然后海拔要上车655公尺。Go go！ 我们这路线呢就会走之字形，然后之字形的时候就会遇到这个 Gondola 的线，我们就走在这个 Gondola 下方。好像班夫这边的步道都差不多哎，就一开始走进这种树林里面，然后开始之字形。一直无限之字形，然后今天天气不好，已经在下雨了。现在走来一个小小观景点，然后你们看对面的山，这是我们上一座 Mount Rondo。然后你看哦，有够斜光秃秃的，然后我们就这样爬上去，从脊背那样爬上去。现在看了都觉得我自己到底怎么做得到？哎，太厉害了吧！看起来超恐怖的。这座山好像差不多这样的景色，没什么特别的，只不过爬越高，看旁边的风景就越漂亮。你们看旁边，我们爬这么高了，然后下面呢开始起雾了。1个小时50分抵达 Banff Gondola 了，但是这边还不是最高点，我们还要再走一小段才能到最上面去。但这边的风景超漂亮的，你们看后面，
从这边看到后面的风景也超漂亮的。然后现在稍微有点小雪嘛，这滴下来就变雨了啦。好，我们现在走到最后面吧。最后这一段全部是阶梯了，因为坐缆车上来的人就可以直接走过来。gondola 呢在那边，好美，你们看，好美又好冷哦。抵达最高点了，这边海拔2279公尺，然后我总共上升了755公尺，上面一样是360度环绕的美景。虽然天气不太好，但是雾雾的有雾雾的美感不一样。然后你们看后面那座山，我前天就是这样爬上去，爬到最上面 Rundle One 真的是。然后后面那边的话就是班夫的小镇。就是非常观光客的观景台，如果你不想爬山上来的，也可以坐gondola上来，但是来回好像80加币，是有一点贵啦。后面这边就是班夫小镇，然后后面那座山啊，就是最有名的 Cascade， 从班夫 Avenue 看上去就是那一座山。然后呢，中间这一区一个小小的山，就是 Tunnel Mountain， 算是最简单的山，应该来回1个小时左右就可以完成了。但是这次我应该没有时间了。好了，要走回去了，上面好冷哦，但是风景好美。如果你们上来2楼的话，也可以在室内看风景，因为跟外面真的超冷的。来到 gondola 的4楼啊，有一个 observation deck， 一个观景台，然后看过去是班夫小镇，其实跟刚刚在最高点看过去的景差不多啦。我决定呢，我要买票坐 gondola 下去，因为我的膝盖好痛哦，而且明天我还要爬大山，所以体力留给明天。那我们就体验一下这次的 gondola 吧。然后单程是加税是43.58加币，有点贵。看最后一眼美景吧，要准备跟他说再见了。坐缆车下山好舒服哦，我脚超酸的。哇，然后再看一下我们这几天在班夫爬的山，看着我刚刚这样走过的路，我总共上升了755公尺，真的也是蛮高的。我爬山走了2个小时，结果10分钟缆车就坐下来了。我们又坐 free shuttle 回来班夫小镇了，然后我现在要去吃东西。最想做的就是吃东西，来到 food court， 然后吃日本的 teriyaki， 这边还蛮便宜的，13.6块而已。剩下最后几个小时在班夫了，我就把这边的小店逛一逛吧。经过一家店，来自加拿大必吃的 Beaver Tails， 它就是用炸的饼皮，然后上面加甜的东西。然后我点的是 chocolate， 还有 banana。冷冷的天吃巧克力就是爽。班夫小镇呢，主要能逛的地方就是现在这条 Banff Avenue 是最大条的街道，然后旁边有一些小街啊，很超酷的哦，都是以动物来命名，像是 Rabbit Street、Wolf Street、Moose Street 等等。然后小巷子里面的话，就是比较多是文艺商品小店，那你们都可以自己走去看看。现在在下雨了，今天天气真的不太好。那我等一下就要准备去路易斯湖啦，我会住在那边2个晚上。然后这次班夫行程就差不多结束了，有爬到一座大山 Rundle， 然后还有坐到 gondola， 还有爬一些小山，还有认识新朋友，开心。好啦，那就下一集见喽 ，This is Life， 拜拜。早上6点钟，我要去 Lake Moraine， 已经被太阳照得红红的，越爬越高。你们看后面的景色，前面又是一整片，我的天哪！冰河就在旁边，这些树其实是有可能被有心人士窃取的。